年前，我觉得它是一台非常无聊的手机，没有亮眼的参数，还整出各种骚操作，让我一度怀疑OPPO 是不是出了内鬼。来到4月这个时间点 ，Ultra 即将到来。如果你在纠结选 Pro 还是选 Ultra， 不妨看完这条视频，让我们抛开成见，一起瞧瞧它到底几斤几两。自备购机没有恰饭，求个3连，我们正式开始。那聊到 OPPO 的拍照呢，我们自然就避不开大师模式。做个小调查，胸前有多少人是第一次用 OPPO 的大师模式？你们有没有觉得 Find X9 Pro 的影调呢，它偏灰发暗？没有错，我也有同感。按照他们的说法，这叫中间调质感。和普通的拍照一对比呢，你会更喜欢哪个呢？我个人还是更喜欢大师模式，尤其是在阳光充足的场景，光线过渡很自然，更贴合现实。其实大师模式最吸引我的呢，就是预设。官方这次又新增了3个预设，并且还配了示例样片，直白的告诉你色调的差别。参数的调整逻辑基本和上代一样，比如这个夕阳下的场景，随手搓出了一个落日氛围感，拍完就是这种调调。那参数在这里，欢迎截图保存。说起参数我一直很期待的参数导出功能还是没有成功你真的要考虑一下了。另一个让我上头的就是黑白模式，分享几张我用它拍的照片。这次的黑白滤镜呢，比起前代我觉得是有很大进步的，明暗对比的刻画，再配上 Pro XDR， 观看体验绝佳。目前呢，预设也越来越多了，切换起来有点麻烦，建议 OPPO 优化一下交互，否则每一次滑来滑去真的很费劲。从 Find X5 开始 ，OPPO 的哈苏位一直在变。以前大家都在追求如何拍得清晰，而到了 Find X7 系列，推出了大师模式，色彩的质感呢，终于是被重视了起来。要说影调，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抽象的东西，不像清晰度那么好量化。但随着越来越多的厂商开始投入精力去做好色彩管理这件事儿，我相信用户迟早会有感知的。审美需要氛围和环境，更需要时间的积累。那说起哈苏，就不得不提 X Pen。这次的 X Pen 模式呢，是我目前用过玩法最多的，拍摄界面更高级，还新增了胶片滤镜，切换时呢也有过片的音效。我这个老家人终于是吃上好的了，为佳佳感到一丝丝的惋惜。这些年呢 ，X Pen 几乎是没啥更新，搞得我以为 OPPO 都要放弃它了。旧版的 X Pen 也确实不算好用，糟糕的水印再加上奇怪的画幅比例，所谓的仪式感在拍完之后的那2秒钟就结束了。而当你发照片的时候呢，你又感到很痛苦。24:9的宽幅，它确实不符合任何平台的观看习惯，无论是你横着看还是竖着看，怎么看都奇怪。我一般习惯在发朋友圈之前，把每一张照片都旋转270度，凑够了9张图再点发送。这也算是对阅读体验提升的最大努力了。有多少人和我一样呢？是的，扣个1。然而这次新增的 X Pen 专属水印，上下都有边框，并且可以把照片变成接近于16:9的画幅，发到朋友圈或者是放到视频里，看起来比之前要更舒服了。那比例合适了，拍和发的感受呢，也比之前都更好了。那 X Pen 我真的很难不喜欢。提一个小建议在 X Pen 模式下，想要拍出完美的对称式构图，建议打开网格参考线。你看到的这个顶部的白条它并不居中，不要被它骗了。除此之外呢，我还发现了一些专属水印的一些问题。当你从 X Pen 切到普通模式，系统会把 X Pen 专属水印直接套到普通模式的画幅上，导致顶部留出了一大片空白，这并不美观。换句话说，这叫强行兼容。点击设置选择水印，也不会显示当前使用的是哪款水印，因为在普通模式下的水印列表里面是不显示 X Pen 的专属水印。所以我就在想有没有可能把水印也区分开呢？普通模式可以保留通用的水印，同时呢 X Pen 也能设置自己的专属水印，就像隔壁 vivo 的人文街拍模式，我可以用街拍专属水印，也不影响普通模式保留通用水印。成功，你真的可以考虑一下。还有，当你把 X Pen 模式切到全屏时，只有通用滤镜，并且呢，它们的名称还是竖着的，没有做横屏适配，细节不太到位。而且我还发现了一个小 bug， 就是你在用 X Pen 模式里面选择专属水印，然后切到普通模式或者是大师模式，选择宽幅，拍完以后呢，水印左上角是不显示 X Pen 的标识。
这个时候你肯定是想把标识给加回来，对吧？于是呢就去修改水印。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在设置界面里它又是可以正常显示，但你没法点保存。取消了以后呢，左上角的标识又没了。想要加上去的话，你只要在刚刚的步骤里面把底色换一下，它就可以了。这个问题啊，估计只有我这么变态的人才能发现。在普通的拍照模式下，画质上没什么好说的，我也不想搞什么赛博斗蛐蛐，直接说问题。首先，白平衡发飘依旧存在，这也是 OPPO 的老问题了。目前体验下来，光影复杂的场景对比 iPhone 17 Pro， 在明暗交替的位置 ，OPPO 的白平衡就是会发飘。再聊聊长焦，3倍和6倍的基础画质，从我的体验来看，完全够用。而且在60倍的超长焦时会开启 AI 超清望远，算法普及以后呢，解析力也是相当难打。还有微距模式，对焦距离在10厘米左右，也是同级优秀水平。3倍不够近，但6倍的画质呢又跟不上。说实话，如果你追求极致的长焦，还是等 Ultra 的10倍光学变焦。那讲完了拍照，我们来聊聊视频。Stay in this moment, gonna lay here on the grass. I don't need to feel lonely, I am finally home at last. And I don't mind being gone on adventures for a while. No, cause the best thing about it is I know I'm coming back. Oh, oh. 说到 OPPO 的 Log 模式，我就不得不吐槽几句。去年 OPPO 的节奏就没把握好 ，Find X8 Ultra 上市了2个月才推送这个功能，错过首发热度不说，后面的宣发也是稀烂。我是真的为 X8 Ultra 感到可惜。要知道，那可是 4K 120帧的 Log 模式，当时的国产安卓独此一家，结果这个卖点呢也没打出去。要是放在隔壁，早都吹上天了。OPPO 啊，你可以本分，但不能反应迟钝呐。吐槽归吐槽 ，OPPO 的 Log 模式呢用起来还是很舒服的。首先，他们做了入口的区分，分为专业视频和普通视频，前者是专业创作，后者是日常记录。我建议呢 ，OPPO 做得更彻底一点，把专业视频的界面风格改一改，改得更高级一点，更有仪式感一些，让人一眼就能区分开。那我自己是在最左侧放了专业视频和大师模式，代表我今天是去创作的，而回到日常记录，我就会在视频和照片里面徘徊，这也非常符合逻辑，强烈推荐你也试一试。其次 ，Log 模式还支持了 HDR 监看，这对于想拍高动态视频又想最大限度保留原始信息的摄影佬来说，简直太方便了。还有 ，OPPO 也没有支持自定义 LUT 导入，这个功能去年的小米15 Ultra 就有 ，OPPO 还是没给。那即将要发布的 Ultra 总该有了吧？再者呢，就是 4K 120帧，很多人不敢拍120帧，主要有2个原因：一是怕视频的体积太大，二是怕防抖不行。OPPO 的视频体积呢倒还好，支持 HEVC 的格式，但是没有 RAW 格式，也不支持更高的码率选择。虽然给了标准和高质量这2个选项，但是我实测输出大小基本一致。在防抖方面，即使打开了防抖开关，大范围的移动运镜呢还是有点抖的，小范围的移动没啥问题，非常稳。在焦段支持上，目前只有主摄和3倍长焦支持 4K 120帧，2倍呢和6倍都是裁切的，画质上会下降比较明显。说个有意思的事情啊，前阵子我有个做房产中介的同学问我，有没有前后能同时拍摄的手机，而且要能变焦的。我本来想推荐他试试这台安卓，结果我手里这台 Find X9 Pro 的多景录像呢，看焦段确实有3倍和6倍，但其实啊都是主摄裁切，根本没切镜头。你说你有长焦为啥不用呢？再说说普通视频，这次新增的4麦克风阵列，我替大家试了，和 iPhone 来做个对比。OK， 我现在左手拿的是 OPPO Find X9 Pro， 右边是 iPhone 17 Pro， 用的都是后置的超广角镜头。OPPO 这边没有打开声音聚焦，所以呢，你感受一下这个声音收取的怎么样，是否清晰？OPPO 和 iPhone 的对比。边走边拍 ，OPPO 这边的话是打开了声音聚焦。所以你听一下这个声音录取的对比，看哪个更清晰。123，123。那到这里，影像部分基本上就聊完了。你觉得这台 X9 Pro 的影像体验对得起它的价格吗？我当时晚了2个月才入手，官方门店直降500，优惠力度不算大，但是送个首发的大礼盒以及磁吸手机壳。屏幕前的老板可以分享一下你的入手价格，让我也开心开心。最后我们来聊聊它的外围配置。
外观设计上呢，看着还算舒服，终于不是大圆环了。镜头模组横过来不太对称，对强迫症不太友好。屏幕观感有人说辣眼，我倒觉得没那么夸张，但确实不如 iPhone 17 Pro 那么细腻。马达震感也比较一般，扬声器听感比较单薄。这些问题在我买它之前我都有心理预期，但比起这些，续航扎实则显得更为重要。7500毫安时的电池容量，应对高强度的拍摄需求，3个半小时的亮屏时间，剩余70%左右。不夸张的讲，这确实是我用过续航最好的 Find 旗舰，没有之一。接下来我们就看看 Ultra 的表现了。那如果你问我 Ultra 和这个应该怎么选，我的建议是预算充足且追求极致影像，直接上 Ultra。不出意外的话，应该也是6999起步了。大家都涨价 ，OPPO 怎么可能不涨价呢？如果你接受不了这个价格，又没法忍受Find X9s Pro 那个外观，那还是选我这个吧。毕竟它已经 OTA 这么久了，各项体验都已经基本完善，最重要的还是价格合理，你说呢？好了，以上就是这期深度体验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还有什么想聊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风仔，我们下期再见。